这个，对啊对啊。这个是也算有人在这里。对对对，对啊。把它剪，不好的把它剪掉，我就拿它当望远镜看。对，就当望远镜看。对啊。好，怎么死了？哦。这个活动不要出来。我家里有一只三年，还把自己的感觉干这个事情，太重了。重啊，因为是啊，太重了。对，因为太重，所以他不买这个重。这个用这个，对，用你自己，看你要不要照着。对。这好像是刚刚那个，对呀，还有我，没见过哎，对呀。真好，好像越深越细，应该越那个深度越深越大。我的是的，bear. Nó会动，越不稳，上车比较好。因为它有的时候会拿脚脚。不然手动没有。所以人家就不会。我的花腿。应该不出去了吧？打架。不跑了。那跑到那边去。这个是不一样的，这是不一样，这个不是，这不一样，这不一样，对，大。
道我们中国人是一个败的。对对对，好好笑，奇怪啊，谁教的不知道。都鸟粪嘛，就让这个毛仔都是鸟粪。对啊。到我们那人鸟什么？绕这一点点出来的地方就是鸟巢，因为它的鸟是要问它，是要问它都比较远。是吧？那也没有，也太低了，再看，太没有。